我的天哪，这么大的红心，赛罗和贝利亚都想要，究竟要给谁呢？这个红心不错啊，我要把它染成黑色，让它变成一颗邪恶的黑色心脏。贝利亚，你这个坏家伙，我要送给你三个狗头，我祝你走路摔个狗吃屎。贝利亚和赛罗决定用唱歌来比赛，由观众小朋友来打分，谁的得分高，红心就归谁。沙滩上的大红心，见到你有好心情，送你一颗大红心，祝你天天好运气，上学都有好成绩，回家都有大礼品，祝愿小朋友每天都开心。认为赛罗唱得好，就给他点红心支持吧。唱得真垃圾，我打零分，看本大爷唱得有多好。我们一起学狗叫，一起汪汪汪汪汪，快点跟我学狗叫，一起汪汪汪汪汪，如果你不学狗叫，我就抓你去坐牢，每天都跟我一起学狗叫，汪汪汪。小朋友们，你认为赛罗和贝利亚谁的歌好听呢？别忘记给他们打分哟，支持赛罗师傅就点红心，认为贝利亚唱得难听就扣狗头。